嗨，大家好，我是躺平叔，今天是2025年12月9号。这一期我们继續聊聊俄羅斯入侵烏克蘭，看一看烏克蘭戰場上也有什麼變化。今天是俄羅斯侵略烏克蘭的第1385天，也是烏軍進入庫爾斯克的第491天。前線總共發生了161次戰鬥，其中45次在波克羅夫斯克方向。烏克蘭無人機部隊擾亂了俄軍的後勤補給，迫使其撤退。戰鬥仍在繼續，俄軍在附近地區，例如彼得羅夫、巴普洛夫卡、匹什恰內附近採取了滲透戰術，並發動襲擊，但烏軍已取得優勢，並繼續控制庫皮揚斯克的大部分地區。在波克羅夫斯克西南突出部或庫拉霍沃方向，烏軍稱俄軍陷入殺戮區，烏軍發動大膽反擊，奪回了1萬尼夫卡。由於兵力過度分散且無法撤退，烏軍利用濃霧發動聯合兵種進攻，造成53名俄軍死亡，19名俄軍投降。根據這個戰場的照片和視頻顯示在波克羅夫斯克村，也就是俄方所說的紅軍城，目前仍在烏軍手中。村中心議會大廈舊址，烏克蘭國旗迎風飄揚。庫皮揚斯克俄軍殘餘已被全部肅清。第聶伯羅彼得羅夫斯克俄軍正在被清剿中，俄軍單日傷亡已達1180人。不管怎麼說在這個波克羅夫斯克和庫皮揚斯克，俄烏雙方仍在交戰。這也再次證明普京在10幾天前聲稱俄軍已經完全控制波克羅夫斯克和庫皮揚斯克是徹頭徹尾的謊言又是虛張聲勢我們再看看雙方對縱深目標的打擊。這個烏軍報告，12月8日夜間，烏克蘭武裝部隊摧毀了俄軍幾個重要目標，一個是盧甘斯克地區臨時佔領區奇米里夫卡的一個彈藥庫，頓涅茨克地區無人機倉庫和西梅基涅附近的燃料倉庫。頓涅茨克地區的一個機動火力小組和一套鎧甲 S1 防空系統遭到打擊。打擊亞速海特姆留克海港的後果已經查明，20輛油罐車被毀，佔該設施的70%。裝載油罐車的裝卸台正在燃燒，火災面積超過1000平方米。昨天夜裡烏軍對俄羅斯這些目標的打擊也讓俄羅斯損失慘重英國國防情報部門官方報告令人震驚地指出，俄羅斯在烏克蘭的戰爭總損失中有20%到25%，約80萬人發生在波克羅夫斯克戰場，也就是俄軍在波克羅夫斯克打了1年半，損失慘重如果20%的話，也將近16萬人了。就這麼一個小城俄軍損失16萬人，問題是打到現在還沒有拿下。俄羅斯最大的軍事博客作者之一叫尤里波多利亞在節目中承認他說戰爭持續3年半後，俄軍仍然無法為士兵提供基本生活必需品，內衣、襪子，甚至連標準制服都難以保障。士兵們被迫自費購買裝備，或者依靠民間資助的志願者提供。他表示，國防部完全清楚這個問題，但卻沒有任何解決措施。一來俄羅斯沒錢了，捉襟見肘；二來即使有點錢發下去，也被這些官老爺層層扒皮，最後到士兵手上，那肯定是缺衣少糧關於這個事情呢，這個瓦格納的普里戈金已經跟俄羅斯國防部吵過，也就是克扣這些裝備，克扣補給，這個是個老毛病不是新問題。從這也能看出俄軍的水平總體上呢，現在戰場上還處於一個膠着狀態，誰目前也動不了誰。那現在另外一個更加激烈的戰場實際上就是外交。我們先看看這個國際援助首先是有媒體報道說美國計劃在聖誕節前增加對烏克蘭的武器供應，但堅持要求北約在2027年前轉由歐洲領導。美國國防部高級官員警告歐洲夥伴，儘管對基輔的軍事援助將增加，但華盛頓在2027年後將不再支持北約常規防禦力量。一位熟悉談判進展的高級西方官員向媒體描述了這一信息，說對烏克蘭的支持仍在，但歐洲必須準備好美國不再自動作為北約的第一響應者，也就是老大。
這個位置他不擔了啊，誰愛擔誰擔。另一位歐洲外交官更直白地表達了特朗普情緒啊，是普遍情緒啊。華盛頓告訴歐洲，美國在北約的主導時代即將結束，時間表已定。一方面啊，这個在聖誕節前抓緊給烏克蘭援助這個武器；一方面啊，有媒體報道，美國在2026年、2027年這2年要向烏克蘭提供軍事援助8億美元，每年4個億，可以啊視為美國對烏克蘭的援助差不多就降到了0了，一年才4個億美金啊，可以忽略不計了。你說他沒援助吧，他給了4個億美金；你說援助了吧，這個4個億跟美國這個體量相比不值一提。根據歐洲媒體報道啊，說這個俄羅斯方面稱啊，土耳其秘密向烏克蘭出售武器，9輛 T300 卡西爾加多管火箭炮，24輛自行榴彈炮，還配備了17000發炮彈，這個70枚土制就是土耳其版的陸軍戰術導彈，射程165公里，12套多管火箭炮系統。這個土耳其啊，一面在俄羅斯和烏克蘭之間玩平衡，一面還是給烏克蘭賣武器啊。土耳其那個 TB-2 無人機，在這個俄羅斯侵略烏克蘭剛開始的時候，還是發揮了很大作用啊。歐洲媒體報道啊，2026年1月至2月，捷克 LPP 公司將向烏克蘭交付一批新型獨角鯨巡航導彈。這個巡航導彈是最新款啊，最新研制的，屬試用。在實現每年數百枚導彈大規模生產之前，該公司計劃獲得實戰檢驗證書。為此，首批導彈已運往烏克蘭，也就是对吧，就不需要實驗，就拿到戰場上，對吧，在實戰中檢驗。這個獨角鯨巡航導彈啊，彈頭這個載荷是120公斤彈藥，速度達到750公里每小時，射程680公里，長度4米，就說明這個導彈不大，巡航導彈能打將近700公里，從烏克蘭打莫斯科綽綽有餘啊。這個荷蘭宣布啊，又發現7億歐元的意外資金將用於援助烏軍。即將卸任的荷蘭內閣已撥款7億歐元用於2026年對烏克蘭的軍事援助，資金來源為國防部5億歐元和外交部2億歐元，未支出預算。這些資金的釋放是由於國防項目延誤和有利的匯率。什麼意思呢？你看這個荷蘭可真是死心塌地的支持烏克蘭啊，他那個國防部和外交部有盈余，也就是他這個很多項目預算往出付的時候，可能是不是這個匯率發生變化，也就是總之國防部和外交部莫名其妙啊节約下來7個億歐元，這是意外之財啊多出來的。這個荷蘭乾脆把這7億歐元又捐給烏克蘭。我們再看看這個特朗普搞的這個和平計劃。這個特朗普今天對媒體說啊，他說他對澤連斯基至今仍未閱讀和平計劃草案感到失望，並聲稱他的團隊很喜歡這個計劃，但他還沒看過。特朗普補充說啊，俄羅斯基本上已經同意，但他同時指出，俄羅斯可能更希望吞併整個烏克蘭。特朗普表示，澤連斯基是否會接受這些條款仍不明確。實際上怎麼回事呢？就是這個維特科夫和庫什納從莫斯科返回美國之後啊，馬上就跟也趕到美國的這個烏克蘭的烏梅羅夫，對吧？還有這個布拉諾夫，還有那個參謀長立即進行磋商。這個澤連斯基也說啊，現在就要看一看這個庫什納從俄羅斯那邊帶來了什麼消息。後來澤連斯基跟這個特朗普的特使啊維特科夫也打了電話，根據媒體報道啊，據說這個電話打得很不愉快。表面上澤連斯基感謝美國啊做出的努力，感謝庫什納，感謝這個維特科夫，但實際上他沒什麼好談的。然後這個美國的團隊和烏克蘭的团隊磋商完之後，媒體報道啊，應該是烏梅羅夫啊要給澤連斯基打電話匯報，或者是發秘密的這個郵件之類的啊。但是考慮到害怕洩露信息，你看現在這一次啊，無論是俄羅斯跟美國之間的會談，還是美國跟烏克蘭之間的會談，似乎在保密，對吧？外界很少知道這個內容。所以這個歐洲啊，無論是德國總理默尔茨還是法國總統馬克龍啊，都這個提醒澤連斯基啊不要上特朗普的當。所以你看啊，澤連斯基他就玩了一個花招，說這個維特科夫、盧比奧、庫什納跟這個烏梅羅夫啊他們談的這個計劃草案我還沒看，沒收到。為什麼沒收到呢？說他要烏梅羅夫啊從美國趕到英國倫敦，而這個英國倫敦呢是馬克龍和英國首相斯塔
達默還有德國總理默尔茨都在那等着的。那什麼意思呢？也就是啊，泽伦斯基跑到倫敦去跟這個德國、法國、英國會面，由烏梅羅夫在那兒匯報到底跟美國人談了什麼條款。所以特朗普很生氣啊，繞來繞去繞不開歐洲啊，對吧？澤倫斯基也知道你不能一頭扎進美國的懷抱，你要相信特朗普很有可能被他賣了。歐洲媒體報道啊，說澤倫斯基尚未看到和平計劃的新修正案，由於存在被竊聽的風險，國家安全與國防委員會秘書烏梅羅夫將親自從美國帶回這些修正案，並解釋談判的細節。你看看這理由找得多好。實際上啊，這大家都知道嘛，這是談判，就是說澤倫斯基總不能跟特朗普說，哎，我啊還要跟幾個歐洲大佬商量一下，我再答复你，对吧？那澤倫斯基肯定不能這麼說啊。所以澤倫斯基說，我還沒看到這個草案呢，等我看到了再說。實際上啊，對吧？這澤倫斯基自己做不了，還要跟歐洲這幾個大佬商量一下，看看他們什麼態度，然後再回复特朗普。實際上回复啥，大家也知道，特朗普无非就是让烏克蘭投降，撤出頓巴斯。但是澤倫斯基客氣話還要說啊，美國媒體報道啊，說澤倫斯基表示，儘管特朗普對基輔的回應表示不滿，但美國斡旋的和平計劃談判仍因烏克蘭東部的控制權問題陷入僵局。說談判代表們在頓巴斯地區問題上仍然缺乏共同立場，西方盟友的安全保障問題仍未得到解決。那麼德國、法國、英國還有烏克蘭，對吧？在倫敦的這個會面啊，看看他們都說些什麼。媒體報道啊，這個斯塔默對澤倫斯基表示啊，說烏克蘭問題要由烏克蘭自己來決定。今天的會談是爭取和平鬥爭的關鍵階段。這個澤倫斯基也補充啊，說今天非常重要是歐洲、烏克蘭和美國之間的團結。而馬克龍強調啊，說俄羅斯的經濟開始遭受打擊，尤其是在我們最近實施制裁之後。這個馬克龍和莫爾茨这個斯塔默這個表態啊，相對沒有那麼迫切，但是這個莫爾茨的表態明顯就看出德國人目前是非常積極，絕不妥協。這個莫爾茨說啊，他對來自美國的文件中的一些細節持懷疑態度，這也是我們這些領導人今天聚集在倫敦的原因。你看看人家直接就說了，不信任美國，玩什麼貓膩，這可能是我們所有人一個決定性時刻，所以我們正在努力繼續支持烏克蘭。莫爾茨說啊，這既是烏克蘭的命運，也是歐洲的命運。你看看烏克蘭的命運和歐洲命運緊緊的捆綁在一起，命運共同體啊，對吧？這一次啊，不僅事關烏克蘭，也事關歐洲的命運了。那麼歐洲這些國家之所以團結在澤倫斯基周圍，主要是擔心特朗普的和平計劃災難性，該計劃只會獎勵普京。所以這個英法德領導人在倫敦會見烏克蘭總統，重申他們對烏克蘭的堅定支持，以應對來自美國的公開壓力。歐洲政界人士擔心，美國政府可能會試圖迫使基輔接受俄羅斯提出的條件。特朗普暗示烏克蘭在拖延簽署協議後，這種擔憂進一步加劇。美國財長貝森特說啊，他說普京現在開始試探北約邊界了。可以肯定的是，美國不會派兵，但我們會賣武器給歐洲人。你看看，美國現在啊已經決心從歐洲撤出了，歐洲的安全交給歐洲你們自己了，到時候可以賣點武器給歐洲。所以歐洲啊，對吧，不能繼續做夢了。這個歐洲防務專員安德留斯·庫比留斯表示，歐洲必須為北約第5條在必要時可能失效的可能性做好準備。隨着美國戰略重心轉向太平洋，並示意歐洲應承擔更多責任，庫比留斯強調，歐洲需要預備替代性安全保障機制，並做好制度層面的應急準備。也就是啊，這個歐洲啊要做好準備，在安全這塊恐怕跟美國脫鈎了。那麼12月8號啊，匈牙利的總理鄂爾班在他的臉書上面發文說啊，歐盟計劃在2030年前接納烏克蘭，這將意味着與俄羅斯開戰，而歐洲已開始為此做準備。這個鄂爾班的話真假難辨啊，他說啊，歐盟正為與俄羅斯的戰爭做準備，且已設定了開戰時間。2030年，歐盟啟動了軍備計劃，其公開目標就是讓歐盟到2030年具備戰爭應對能力。而2030年，同時也是烏克蘭加速加入歐盟程序的目標年份。鄂爾班表示，未來數日將成為俄烏衝突的關
關鍵且最危險階段。他指出，關鍵時刻已至，未來幾天便能知曉戰火是會向歐洲蔓延，還是就此熄滅。這個顯然是想多了啊！特朗普想讓俄烏停火，不能一味的靠對烏克蘭施壓。不僅烏克蘭不滿意，歐洲不滿意，實際上這個俄國也不滿意。這個俄國的外交部長拉夫罗夫說了，特朗普搞的这個協議啊，沒有從根源上解決俄烏衝突的這個原因。那言下之意就是對這個不滿意。但是普京他不急於表態啊，他認為球在澤連斯基那邊，對吧？你先讓澤連斯基表態啊，等到澤連斯基同意了，普京會再加碼啊，這叫貪欲啊！特朗普逢人就說自己，對吧，停止了8場戰爭，但是就目前來看，他所說停止了8场戰爭，恐怕都有爛尾的跡象。因為就在剛剛啊，特朗普的8場戰爭之一的是泰柬，就是泰國和柬埔寨之间的戰爭，又重新燃起了戰火。怎麼說呢？以美國，對吧，世界老大的這個地位，這個姿態，都搞不定泰國和柬埔寨，你哪有那個實力搞定俄羅斯和烏克蘭啊，對吧？也就是說，泰國、柬埔寨都不拿你特朗普當回事，人家都是糊弄你、逗你玩，那可不被普京耍得团团轉嗎？沒有那個金剛鑽，還想攬那個瓷器活。最關鍵的是，他沒有站在正義的一邊，他以為他幫這個普京去壓這個烏克蘭，普京就能感謝他。他哪裡知道，對吧？普京，俄羅斯是一個餵不飽的北極熊，會得寸進尺。我們再看看這個普京和印度莫迪之間的互動啊，我在昨天節目說了，普京是高興而來，失望而歸，兩手空空啊，回到了莫斯科。為什麼呢？這個印度總理莫迪啊，可以說啊，給了普京極大的面子，親自到機場迎接普京，乘坐同一輛這個汽車，完了2個人在密室裡面會談，搞得啊，好像兩關係特別好。這個實際上就是做給外界看的，對普京這種重視、高規格、給足面子。那麼大家也知道啊，這個印度掙錢，印度花，一分別想帶回家。這印度是專門收拾這些美西方的這個資本家、這個大公司，那是收拾一愣一愣的，对吧？某些国家那個粗糧品牌也被人家收拾一愣一愣的。什麼意思呢？就是說，印度人有印度哲學，他有他的算計，他給了你普京面子，他就給不了裡子了。魚和熊掌不可兼得，就這意思。給你普京面子，那裡子恐怕就欠缺了。所以普京這次啊，據說就簽了29項協議。大家不要以為29項協議很多啊。首先，這個兩國元首會晤啊，那都是簽的一攬子協議，那都是數都數不清。關鍵他這個29項協議不多，而且還盡是些邊緣協議。什麼叫邊緣協議呢？就不沒有什麼實質的，對吧？兩個人啊一起研究這個北極的什麼旅遊，搞這些事情都是湊數的。最核心的不就是普京忽悠莫迪繼續買俄羅斯的石油嗎？不要怕美國還從我們這兒買這個核燃料呢，他憑什麼不讓你，對吧？管你跟我們這兒買石油呢？他勸啊莫迪不要怕。今天，對吧？莫迪的態度有了答案。根據俄新社8日報道，普京訪印期間是否就俄向印供應石油達成共識？俄總統新聞秘書克里姆林宮發言人佩斯科夫在記者會上對此做出回應。佩斯科夫說啊，作為一個主權國家，印度在對其有利的地方開展對外貿易活動和購買能源。據我們了解，我們的印度夥伴將繼續採取這種保障自身經濟利益的做法。佩斯科夫補充，什麼意思啊？佩斯科夫就是很隱晦的說出了啊，這個印度啊不會再從俄羅斯買石油了。所以說這個普京啊失望而歸啊，兩手空空。印度已經從沙特，對吧？從中東開始大量採購石油。不過啊，這個普京啊還是送給印度一個大禮。當地時間12月5號，俄羅斯第一副總理丹尼斯·曼托羅夫表示，俄羅斯已準備好接收無限數量的來自印度的技術工人，以幫助解決國內勞動力短缺問題。普京訪問印度期間，俄印兩國簽署了勞動力流動協議，這就是那個29個協議之一啊。這個確實讓黃俄比較尷尬呀。我俄爹那兒缺人，對吧？有很多工作崗位沒人做，他寧願啊去印度要那三哥。三哥是你看看啊，黃俄是最瞧不上三哥的，結果俄爹為什麼偏愛三哥呢？你要无限數量的三哥啊，也就是說俄羅斯国門冲三哥敞開啊，你們想找工作直接去。那俄爹缺人，為什麼不让黄俄去呢？黄俄这失業挺嚴重的，找不到工作啊，所以這個黃俄有點想不通了。這個鄙視鏈是這樣子的啊，對吧？這俄羅斯人瞧不起黃俄，黃俄瞧不起三哥，結果俄羅斯人偏偏讓
讓三哥去那兒打工，無限數量，上不封頂，無上限，這就是真正的無上限啊！這個副總理啊，告訴塔斯社說，俄羅斯製造業至少需要80萬名額外工人，而貿易部門則面臨150萬個職位空缺。他還補充說啊，服務業和建築業也需要專業人才。什麼意思呢？這隨便一數啊，俄羅斯就缺400萬人工人呢，缺啊！黃俄實在想不通啊，俄爹厚此薄彼啊，寧願要三哥不要黃俄。黃俄沒有工作，勒緊褲腰帶挺俄爹，在網上對吧，為俄爹辯護，結果俄爹不領情，不給實惠。哎，最近對吧，這個俄爹啊善心大發是吧，去那兒旅遊免簽，我看網上為這個吵的也是沸沸揚揚啊，有很多黃俄可能躍躍欲試，準備去玩。這胡锡進老師不是號召了嗎？對吧？去俄羅斯去玩，好像外交部門也宣傳了，对吧？歡迎這個去俄羅斯走一走。但是網上也有很多啊，關於俄羅斯的警察專門敲詐來自大國的遊客。哎，這哪個國家都不敲詐，就敲詐來自大國的。當然這個以訛傳訛，對吧？這到底有沒有這回事，咱也不知道，因為我也沒遇見過，我也沒去過。今天我看了一個視頻啊，說一位中國遊客，當然是個自媒體博主啊，在俄羅斯聖彼得堡一個中餐廳就餐時，遭遇當地一對男女種族歧視與人格侮辱。大家看視頻啊。誰敢相信，都2025年了，在聖彼得堡中國人開的中國餐廳裡，我們竟然被歧視了。2個俄羅斯人就迎面走進來了。本來看他們都是正經俄羅斯人，穿着也都比較得體。之前還聽說聖彼得堡的俄羅斯人比莫斯科的俄羅斯人更友好一些，所以本身我們就沒有想去跟他們產生衝突。但是聽到這裡的時候，主播其實不太明白為什麼他們選擇了一家中餐店，進來之後要對我們的中國人指手畫腳的。沒想到之後還爆發出了更令人震驚的言論。Еще раз повторяйте. Не трогайся. Да, нормально. Повторяйте. С нами лучше дружить. Ты мне сказал, кто ты. Понимаете, вы вообще сломаете репутацию целый весь город вообще. Завтра китайцы все увидят такое видео вообще. Кто еще приехать в Питер вообще? Заебись. Отправляй. Чем меньше, тем лучше. Чем меньше, тем лучше. Чем меньше, тем лучше. 到这个时候，其實餐廳的服務員，包括他們對面坐的小哥們，也都是俄羅斯人，他們都看不過去了，不但報了警，也對他們做了驅離處理。我在這邊生活了10幾年，俄羅斯人對我們什麼態度，哪些是面子，哪些是裡子，我還是能分得清的，不是一句所謂的友好或者免簽就能一筆帶過。我們會俄語常年生活在這邊的尚且如此，那對於新來的遊客呢，怎麼才能讓他們心安？另外，從店員報警到我們離開，至少35到40分鐘。至於警察去哪兒了，我想又是一個好問題。他形容啊，去俄羅斯旅遊的大國人是老鼠，你們像老鼠到處跑，你們來的越少越好，人家不喜歡不歡迎。然後我看有網友說啊，當然我也沒自己去驗證啊，大家如果感興趣可以自行驗證。說某寶啊，它上面不有這個境外旅行保險嗎？保險期限20天嗎？說他在這個旅行目的地一欄搜俄羅斯，居然彈出一行說明，說當前選擇的保險計劃暫不支持你搜索的目的地。然後這哥們兒啊還不死心呢，他又搜了個莫斯科，同樣彈出這個說明。於是啊，這個哥們兒他又退回了前頁，再向下拉，果然發現有說明啊，說以下國家和地區不承保的內容。哪些國家和地區呢？有阿富汗，這個大家還好理解；有巴基斯坦，巴鐵不是巴鐵嗎？這不對吧？還有一個巴勒斯坦，咱們加頭老師，咱們很多黃哈每天都在為加沙、為巴勒斯坦人伸張呼喚，這個好像也不大對啊。為什麼不能去那兒呢？還有白俄羅斯、朝鮮，還有俄羅斯，還有古巴，還有柬埔寨。柬埔寨不是幹免簽嗎？這是幾個意思啊？黎巴嫩那不都是咱們喜歡的地方嗎？委內瑞拉、也門，那胡塞武裝不都是老朋友嗎？都會說中文呢，而且專門不搭那個大國的船。為什麼這個保險公司對這些地方不投保呢？也就是說你遊客啊，你要去這邊玩，你想通過這個某寶上面投保投不了，這是為啥？不好理解啊。我建議啊，有關部門找某寶約談一下，這畢竟有很多人願
願意去俄羅斯玩，你不給人家提供保險服務，那叫什麼事啊？對吧？人家去巴鐵那兒玩，人家去那個胡塞武裝那兒，還有加沙，對吧？那去瞻仰一下那個先烈，是吧？聖人。贾德老師已經給人家封聖了，對吧？最後我們再看一個俄羅斯的新聞啊。據俄羅斯航空媒體戰鬥機轟炸機頻道報道，一架俄羅斯蘇34戰鬥機停放在機庫內時，彈射系統意外啟動，機組人員全部遇難，飛行員和領航員均不幸身亡。目前國家調查委員會正在對此事進行調查。也就是那個蘇34停在机庫裡面，然後弹射系統居然自己啟动了，那合着那机庫上面天花板上那惨不忍睹啊！你說这个俄羅斯的這些武器非常有個性啊，就跟那個北極熊，對吧？戰鬥民族嘛。那個大殺器薩爾馬特不是在這個發射井裡爆炸，就是在，對吧？剛升起來沒幾十秒它就爆炸。總之就不願意離開俄羅斯，不想離開自己的祖國。這個戰鬥機也脾氣也很大，一個是不願意離開，一個是，對吧？要把人彈出去，不伺候。那個俄羅斯的這個防空系統也是啊，它那個什麼 S-400，你打烏克蘭的目標啊很困難，但是打自己的目標是一打一個準，只能說啊遙遙領先了。好，這期節目咱們就聊到這裡，感謝大家收看。如果喜歡我的節目，歡迎訂閱轉發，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評論，謝謝大家。